我的乐乐熊呢？宝贝儿，乐乐熊来了。乐乐熊，叫我干什么呀？给我讲个故事吧。讲故事，好吧。讲故事，讲故事，我们喜欢听故事，我们喜欢听故事。讲故事，讲故事，我们喜欢听故事，我们喜欢听故事。小猫，小猫，喵喵喵；小兔，小兔，蹦蹦跳；小羊，小羊，叽叽；小兔，小兔，噜噜噜；小鸭，小鸭，嘎嘎嘎；小狗，小狗，汪汪叫；还有虎王和傻狼，和傻狼。真好玩呀，真好笑，我们喜欢听故事，我们喜欢听故事。真好玩呀，真好笑，我们喜欢听故事，我们喜欢听故事。听故事。大家听好了，朋友们，森林学校要招收体育老师1名，而且是又聪明、跑得又快的老师。大家呢都可以踊跃的报名。怎么样？大家有要来报名的吗？狗虎力，你看我行吗？你是最聪明的吗？当然了，我是蚂蚁队里最聪明的一个。哦，你就让我来做体育老师吧，我是最棒的。哎呀，你不行，你不行！狐狸校长，我是跑得最快的一个。为什么呢？谁不知道我们兔子是跑得最快的呢？我们兔子最快。谁说跑得快就是最聪明的？我是最聪明的一个。聪明的兔子才跑得快嘛。那可不一定。什么不一定啊？那我来跟你比一比。没问题。我跟你比一比，看谁聪明，看谁跑得快，好吗？好的，咱们就比吧。哎呀，别我才不吵了，怕你呢。你们不要再吵了。好，那你们就比一比，看谁跑得快，谁就最聪明，我就招谁，好吗？好的，好的。小蚂蚁，走吧，我们去比赛去。好，比就比，谁怕谁呀？那我们就等他们比赛的结果吧。好吧，那我们走吧。好，走吧。走。你拍一，我拍一，你看小孩坐飞机。你拍二，我拍二，两个小孩。老二，你输了，你输了。我没输，我没输。哎呀，行了，别吵了。大哥，不好了，什么事情啊？今天我去应聘老师兔子也去了，那又怎么啦？结果我要和兔子赛跑，看谁跑得快。如果我赢了，就能当体育老师了。是这样啊？赛跑？我一急就答应他了。你说我怎么办呢？哎呀，我说你是不是疯了呀？大哥，你说我们当中跑得最快的一个就是你了，要不你去吧，好吗？你帮我去跑吧。我去。哎呀，不行，我不能去。老二，你去吧。你去。不行啊，我也不行啊。哎呀，我也跑不过呀。哎呦，我说老四啊，你怎么能跑得过小兔子呢？那你怎么不去跟蜗牛比赛，看谁跑得快呀？那蜗牛没跟我比呀。哎呀，那怎么办呀？我来想想办法吧。对，想想办法。哎，老四，那兔子跑得快，跑起来像股烟似的，我们怎么跑得过人家呢？要不然我想想啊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
我有个办法。啊，老三，你看老四和老二长得像不像啊？啊，像。像。对，我们本来就是4胞胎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我的这个主意呀是这样的：四弟呢站在起点，二弟呢就站在终点。兔子跑到终点，看见老二，他就会认为是老四。然后呢，他又回到起点，看见的还是老四，这样他不就认为他输了吗？啊，你们说这个主意怎么样啊？对，好主意，聪明好哎主意，那我们赶紧去办吧。对，就好这么的，办吧。好的，走吧。好的，真是个好办法。好主意，好主意。哎呀，走吧。怎么样？我够厉害的吧？没想到是我想出来的吧？弟，你在这山的这头先躲着，我和兔子从那头起跑，等他跑一段路，我就回到这个起点上。这一次啊，他肯定会输的，你放心吧，我的主意肯定没问题。知道了，知道啊，好吧，那我去办了啊。好的。小蚂蚁啊，你考虑好了没有啊？啊，当然考虑好了，你真的想跟我比吗？一定要比。哎呀，我看还是算了吧，老师你就让给我来当吧，你说好吗？啊？那可不行，你又不是最聪明的人，怎么能让给你呢？我才是最聪明的人。哦，那好吧，那我们就比赛吧。哼，我才不怕你呢！来，我来画条线。我准备好了。小蚂蚁，要不你可要画好啊！我想想看啊，我让你3圈吧，你说怎么样？谁要让你让啊？好吧，算了吧。那这样吧，来，我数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嘿，哎，不是，你怎么不跑啊？你跑吧。快跑吧！算了，哼，你就在这儿等着输吧！啊，哼，我先跑了。这个笨小兔以为他聪明，我们早就安排好了。你就等着输吧。哼，我还是来好好睡一觉吧。小蚂蚁也敢跟我比赛跑，哼，真是自不量力呀！剪刀石头布，你输了，给我打一下，快！哎呦，我打，剪刀石头布。哎，别玩了，哎，兔子来了，快躲起来！快！小蚂蚁，快跑啊！你倒是快点啊！我在这儿呢。你是怎么跑过来的？你怎么就到了呢？我就是这样跑的啊，我早到了。你真的比我跑得快吗？我不相信。不行，我们再来一次。比就比。来，预备，跑！小兔子，你输定了！好了，来，继续玩，来，你们玩吧，继续放哨。真奇怪啊，这小蚂蚁怎么跑得那么快呢？这一次我可得跑快点了。这个笨兔子哪有我跑得快呀？哎呀，兔子回来了，我得先躲起来，不能让它看见我。这一次我肯定是赢定了，哈哈，小蚂蚁没戏了，嘿嘿。小兔子，你怎么跑得这么慢呢？我已经等你很久了。小蚂蚁，你怎么跑过来的？啊，怎么跑过来的？就是跑的呀。我怎么没看见你呢？啊，一路上我都没看见。我跑得太快了，你怎么能看得见呢？我不算，这次不算，我们再比。你还比呀？你都输了2次了。再比一次。还不服输啊？是啊，我们再比一次吧。
比就比呗，我才不怕你呢。好吧，反正我就你跑不信过我。我跑不赢你。来，站好了啊！你听好了，听我的口令。预备，跑！这个笨兔子，你就是跑10次也得输。我还是回去吃果子吧。真是奇怪了，蚂蚁怎么会跑得赢我呢？这一次我可得跑快点了。好像过来了吧？是吗？我看看。看见了吗？我怎么没看见呢？哎呀，你躲起来吧！快，躲起来！我终于跑到了，累死我了。小兔子，我又到了，你又晚啦。你怎么又到了？我到了很久啦。奇怪，想不到我会跑不过小蚂蚁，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兔子，你已经说了3次了，这个老师应该由我来当了吧？你看怎么样啊？看来我是输了。哎呀，真没面子。小兔啊，小兔，我们是最聪明的。小兔子，你怎么会赢得了我们呢？我们的心眼可多了。让你不要跟我们比吧，你还自不量力的。倒霉了吧？他刚才说的，我的心眼儿斗不过他。不对呀，肯定是他们搞了什么鬼了。我得跟上去看一看，我得看个明白，不能白输啊。好的，我去看个究竟。1、2、3、4、5、4、3、2、1。4只小蚂蚁居然长得一模一样。是啊。难怪呀。我知道了，肯定是你们一个在这头，一个在那头，肯定是这样的。就是啊，我们比你会动脑子，我们蚂蚁最有团队精神了。不过呢，还是小兔3宝跑得最快，老师应该由你来当。看来你们是比我聪明，这个体育老师呢是该由你们来当。天晴了，雨也停了，出来吧。今天我们去给小刺猬上体育课去。走。真的天气真的很好哎，快看天气多晴朗啊！走吧，我们去给他上课吧。快，跟上啊！快，要不然小刺猬该着急了。快走吧，小刺猬来了，小刺猬来了，看，哎呦！今天小蚂蚁老师要给我上体育课。小刺猬，小蚂蚁老师来了。小刺猬，今天该给你辅导上课啦。
走。快快走！老师教我什么呀？行教你体操。形体操。什么叫形体操？哎呀，教我的，看看我们就知道啦。森林里边住着一群可爱的小动物，它们活泼又调皮，它们聪明又灵犀，它们自由自在生活在那绿色的大森林，它们善良又爱互相关心。哦，可爱的小脚兔，哦，可爱的老狗，七七河里开动脑筋，动感似猫狗。他们歌唱跳舞，欢乐又开心。森林里边住着一群可爱的小动物，它们活泼又调皮，它们聪明又灵犀，它们自由自在生活在那绿色的大森林，它们善良又爱互相关心。哦，可爱的皮皮猫，哦，可爱的胖胖猪。哎，等等，怎么好像少了一个人呢？谁少了谁呀？谁呀？谁呀？少了谁呀？好像是小刺猬没来。就是小刺猬没有来。他可能是在家里吧，我们去叫他好吗？对，好吧，我去叫他。你们先继续跳吧，你们跳吧。好的。形体操可真好玩呀！是的，小蚂蚁教我们教得很辛苦，也很认真啦。那我们继续吧。好的，我们继续吧。来，大家一起来跳啊！来，认真一点啊！知道了，想动作。好。快！哎呀，看来小刺猬它病得还不轻呢。就是呀。要不是我们，它还不知道怎么样呢。是的，我们得赶快送它到医院去呀！快点吧。好吧，咱们快点。快跟上，快点啊！来了。你们快点嘛！快点！快点呀！小刺猬，你一定要坚持住啊！加油，坚持住啊！咱们快点。就快要到了，加油住啊！快点！稳一点啊！稳点！不要乱晃，小心点！杨爷爷，你快来呀！不得了了！什么事儿啊？哎呀，你们快点进来，快把人抬进来呀！快点，快进来！来了！看样子又有病人了。杨爷爷，小刺猬它快死了，您快过来给它看看吧！好，快点哎，啊！你们安静点啊！好的。别着急。不着急。让我来看一看。不会有事吧？不会有哎事吧？哎呀，他的眼睛紧闭，看样子病得不轻啊。哎呀，怎么办啊？怎么回事啊？你们是在哪儿发现他的呀？啊？我们是在他的家里发现的。是这样啊，我再看看。您仔细看看。呼吸确实是有啊，心跳也很正常啊。怎么到样了底是怎呀么？回事呢？他怎么我再样看看了？啊。怎么样了呀？爷爷。哎，别吵，他的脉也很正常。杨爷爷，你要仔细看清楚啊！为什么正常，那他还不行呢？是啊，杨爷爷，你要看仔细了。啊。你都说他很正常，为什么他不行啊？杨爷爷。好，我想想。救救小刺猬吧！小朋友们，你们可把我吓糊涂了。这小刺猬它没有病。你听我说，他的脉搏是正常的，呼吸呢也有。我行医了几十年，什么都遇上了，可从来没有遇见过这样的事情。哎，真是奇怪呀！
呀，羊爷爷，你们到底怎别吵么样啊，了？让我好好的想一想。哎呀，急这死我们了！真是奇怪，这为什么他的脉搏是正常的，呼吸也有，心跳也正常，可是却躺在床上不醒呢？哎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这怎么了？急死人了！说呀！好，我再过去瞧瞧啊。啊，好，快去瞧瞧，仔细瞧瞧。哎，你们听我说啊，你们这小刺猬啊，它根本就没有病，没有病。什么没有病啊？怎么回事啊？小朋友们，每到冬天，小刺猬它就要冬眠。它在睡觉啊！嘿，快起来！哎，你们别碰它！别碰它！它呀，到明年春天还是会跟你们一起唱歌跳舞的。它没事儿啊。真的没事啊？知道了，他是不是要一直睡到明年的春天才会醒来啊？对，那我们一直叫它都叫不醒它呀！是这样的，所以呢，你们还是把小刺猬先给抬回去吧。抬回去吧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抬回去啊。你们一定要慢一点啊，慢一点。睡着了，没事儿。来，慢一点啊。走了，慢一点。谢谢您啦，谢谢，再见。路上注意安全呐。哎呀，这些个小家伙啊，还真把我给闹糊涂了。哎呀，真是把我给吓坏了。我也吓了一跳，原来是这么一回事啊！哎，小蚂蚁啊，那个小刺猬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小刺猬呀，你们不用担心，它呀没事的。杨医生跟我们说了，小刺猬它现在这种情况叫做冬眠，所以没有危险的。冬眠呢？它呀要等到明年的春天才会好起来，那个时候它就可以跟我们一起跳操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好吧，我们一起跳操吧。里边住着一群可爱的小动物，它们活泼又调皮，它们聪明又灵气，它们自由自在生活在那绿色的大森林，它们善良又爱互相关心。哦，可爱的小脚兔，哦，可爱的老狗，七星河里开动脑筋，都爱吃猫狗，它们歌唱跳舞，欢乐又开心。森林里边住着一群可爱的小动物，它们活泼又调皮，它们聪明又灵气，它们